汽车简直就快要灭顶了。米塔造成南韩淹水、土石流灾情，数百栋的建筑物毁损，还有超过1500人撤离。米塔已经在今天下午转为温带气旋了，威力也会逐渐减弱，进入东海。至于另一个位于北大西洋的葡萄牙属地亚述群岛，这里也遭受到了1级飓风侵袭，相当于中度台风威力。强风大雨之下，也造成了包括停电、路树倒塌等灾情。